鹤里区动物之家与邻近的环保公园是相当夯的观光景点，许多年轻朋友都会特地来这里拍照打卡。但是由于该处比较偏远，又没有公车经过，游客只能选择开车或是步行前往，相当不方便。为此，在地方的争取下，市府也决定在动物之家建置 U-Bike 站点，以解民众的交通不便。好，开了。只要一刷悠游卡，就能轻松租借 U-Bike。这座地处偏僻的后里动物之家最近多了一座新的 U-Bike 站点，民众只要骑上自行车就能轻松到达，获得不少热烈回响。因为后里最近其实在发展观光的地方，所以现在蛮多地方都观光客会在假日的时候会特别多，所以有 U-Bike 会对于外县市会方便更多。这样民众真的可以来体验，除了来看看毛小孩啊，我们有动物爱心可以来认养毛小孩，然后到花田绿廊利用 U-Bike 来串联，来骑我们的秘境森林秘境，这真的是一个假日还是平日的一个如果你有空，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亲子之间、家庭之间朋友之间的一个休闲的一个活动。纯白色的建筑外观是后里动物之家的特色，许多年轻朋友都会特地前来打卡拍照，而邻近的环保公园更是亲子踏青的好去处。但由于该处较为偏远，距离最近的客运站牌约 1.5 公里，游客只能选择开车或步行前往，相当不方便。为此明代争取下，市府交通局决定建置12台的 U-Bike 站点。先求有啦齁，之前是连设点都没机会，那透过我们的争取，交通局愿意在动物之家跟环保公园这边来设 U-Bike 点齁啊，我们先求有，所以目前都是以12部的一个 U-Bike 先行设置。明代也表示，目前先以 GO-GO 自行车来弥补大众运输不足，虽然试坐速度最快，但效果有限，因此未来也会朝公车设站方向来努力，以满足当地观光的公共运输需求。记者陈博翰台中采访报道。